乱园题处访高堂，一路烟霞草木香。山色未能望宋玉，水声犹似哭襄王。朝朝暮暮阳台下，雨雨云云楚国王。惆怅庙前多少柳，春来空斗画眉长。大家好，我是败家女。1000多年前的长安，一个8、9岁的小女孩正站在庭院的桐树下。那天，父亲看着庭院里高耸的梧桐树，随口吟了一句：庭除一古桐，耸干入云中。身旁的薛涛并没有想太久，便接出下联：知营南北鸟，夜送往来风。父亲薛云听完，对这位小小年纪就能有如此文思的女儿并不感到意外，反而生出一股隐隐的寒意。因为迎来送往这4个字，在那个时代对一个女孩子而言并不是什么好兆头。那时的薛涛还不知道，自己随口念出的一句诗竟会成为他人生的宿命与谶言。日后的自己将会从官宦千金跌入烟花月集。14岁时，父亲病逝，薛涛跟着母亲相依为命，在严酷的现实中摸爬滚打。16岁那年，他被迫加入乐籍，成为一名官妓。在迎来送往的酒宴应酬里，薛涛的美貌与才华很快就名满京城，而他也凭借着过人的才华与机运，在命运的泥泞里挣扎向上。西元785年，剑南西川节度使韦高在酒席上命薛涛即席赋诗。在满座权贵的喧哗中，薛涛提笔写下了那首著名的夜巫山庙，乱园题处访高堂。一路烟霞草木香，山色未能望宋玉，水声犹似哭襄王。朝朝暮暮阳台下，雨雨云云楚国王。惆怅庙前多少柳，春来空斗画眉长。自古以来，提到巫山神女与翻云覆雨，文人墨客多半会联想到男女欢爱的浪漫情愫。而薛涛身为一位在宴席上献计的年轻官妓，众人原本也预期他会写出温婉妩媚的艳情诗，但他却把宋玉神女赋中楚襄王的荒唐情爱传说升华成对历史与政权兴亡的严肃批判。朝朝暮暮阳台下，雨雨云云楚国王。他嘲讽君王沉溺于情欲迷梦，最终导致国家灭亡。最后2句惆怅庙前多少柳，春来空斗画眉长，则直指巫山庙前茂盛的柳叶，像是女子在春天里争相画眉，肤浅的竞逐容颜罢了。薛涛对只靠容貌取悦于人的鄙视与清醒，让节度使韦高大为激赏，而这份欣赏则奠定了他日后参与府邸文书，获得女教书声名的基石。韦高一开始只是偶尔邀请他参与帅府的文书案牍工作，但他因为心思缜密，文笔利落，批阅公文准确迅速，而渐渐受到韦高的器重。韦高甚至还拟了一份奏折，望请朝廷破例授任薛涛担任校书郎一职。虽然最后因无此先例而未获恩准，但女教书这3个字早已凭着她的才气惊动全唐。然而盛名之下往往伴随着危机，当时川蜀各地的名人士绅
有人想透过薛涛结交韦高，于是带着重金礼品上门，没想到薛涛竟然毫不避讳地照单全收。尽管他并没有中饱私囊，而是全数上交西川府库，但这种明目张胆替长官收贿的行径，已经严重踩到官场的红线。在韦高的盛怒之下，他从繁华如锦的成都被发配到边陲寒冷的四川松州。在风霜凛冽的大西南边疆，薛涛写下了文学史上令人动容的十离诗。十离诗是一封悔过书，他将自身的处境比作犬离主、比离手、马离厩、鹦鹉离笼、雁离巢、猪离长、鱼离池、鹰离沟、竹离亭、镜离台，一组十首，用婉转卑微的姿态痛陈自己被主人抛弃的思念与悔意，简直是唐代越级女子社会地位的血淋淋写照。为了活命，她不惜将自己比喻成犬马玩物，而在权贵眼中，即使是名满天下的才女，依然卑贱如珍玩宠物。其中最有名也最让人惊心动魄的是犬离主，训扰朱门4-5年，茅香足尽主人怜，无端摇者亲情客，不得红丝毯上眠。意思是我被饲养在贵族豪宅里4-5年，每天洗得干干净净，乖巧听话，深得主人宠爱，却因为不小心咬伤了主人的亲朋好友，从此失宠，再也没有红丝毯可以睡了。薛涛在诗中用极低的姿态，企图以柔克刚，唤起韦高过去对他的善意与宠爱，卑微的令人心疼。他在冷酷的政治权力面前，用十离诗展现了高度的情商与自救智慧，字里行间的真挚与哀婉，看似能屈能伸，实则饱含了巨大的辛酸。而他也确实打动了韦高的怜惜之心，换回了重返成都的机会。然而这次的放逐也让他彻底看透了权势与依附的脆弱。他深深地意识到，人不能一辈子当睡在红毯上等待主人恩宠的犬，终生被关在华丽牢笼里的鹦鹉。从松州回来后，他正式申请脱离越级，逐步从政治舞台抽身，搬到成都西郊的浣花溪畔。西元809年，42岁的薛涛遇见了31岁的文坛巨星元稹，两人一见倾心，尽管相差11岁，却未曾影响这段炽热的姐弟恋。那段日子，薛涛写下了双栖绿池上，朝暮共飞还的句子，对这份爱情的投入丝毫不加掩饰。两人在锦江边流连漫步，诗词唱和。薛涛为了寄托爱意，亲手用浣花溪水与木芙蓉制成小巧精致的深红色信纸，成为唐代最具浪漫色彩的信物。这便是风靡大唐文坛的薛涛笺，又称浣花笺。但元稹毕竟是要飞向官场与前程的风，数月后他调离四川，这一去便再无音讯，留下孤身一人的薛涛。这场无疾而终的恋情，尽管让薛涛再次身心受创，但他依然展现出该有的成熟与自尊。他把伤痛写进经典的春望词里，没有抱怨，只有思念。花开不同赏，花落不同悲。
欲问相思处，花开花落时，春花盛开时，我们不能一起共赏美景；春花凋零时，我们也不能彼此陪伴，分担伤感。如果你问我对你的思念究竟在哪里，我只能说，就在这繁花一开一落，四季流转的每一个瞬间。想象一位年过40的少妇，坐在浣花溪畔，将缱绻的爱恋写在自己研制的红色短笺上，红笺代表她尚未熄灭的热情与浪漫，短诗则代表她自制节省的情感表达。花开花落不仅仅指时光流逝，更是指生命中所有令人动容的时刻。而思念总是日复一日，时时刻刻。风花日将老，佳期犹渺渺。不结同心人，空结同心草。风吹花落，韶华易逝，你的归期终究渺茫无望。当初我们将青草编成同心结，如今却无法成为永结同心的夫妻。这场空结的恋情只留下漫长的空虚与遗憾。面对元稹的离去，他没有在诗中痛骂元稹的负心，而是以极其优美与平静的笔调，坦诚情缘已尽，真是拿得起也看得透的人间清醒啊。春望词是为薛涛间量身打造的文体，是薛涛美学与真情的巅峰之作，字数精炼，语意集中，全为5言短诗。他褪下了曾代表名气与风华的红裙，换上一袭朴素的灰色道袍，移居成都市区碧鸡坊，筑起一座吟诗楼，不曾再参与官场与才子的风月惆怅，在那里活成了他所希望的样子，一颗不受羁绊，拥有独立人生的静竹。但他依然写诗，却不再只是小情小爱。南天春雨时，哪见雪霜姿？众泪亦云冒，虚心能自持。多留尽闲醉，早办顺飞杯。晚岁君能赏，苍苍尽结其在南方。春雨绵绵，百花争艳的季节里，人们哪里还能体会到竹子那傲雪斗霜的坚贞姿态呢？眼前的花草树木都生得繁荣茂盛，但唯有竹子始终保持着中空虚心，不随波逐流的节操。它曾使竹林七贤流连忘返，畅饮而醉，也曾陪伴娥皇女英洒泪湘江，化为斑竹，岁末严寒。那苍翠茂盛、挺拔刚劲的竹节，依然经历风雨霜雪而不改。我欣赏这样高洁坚韧的精神。他毕生爱竹，托物言志，也有像《愁边楼》这样的忧国忧民之作。平林云鸟八窗秋，壮压西川40州。诸将莫贪羌卒马，最高层处见边头。奉见镇守西南的将领们，莫因贪图边民的马匹财物而挑起纷争，应将眼光放在国家大局与边防安危上。西元832年，65岁的薛涛走完了他传奇的一生。现今成都市望江楼公园内仍能看到中堂宰相段文昌为他亲题的碑文：西川女教书薛涛，红度之墓。